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作为零基础的、刚刚步入电工行业的这个新人啊，如何可以在下班的时间、闲暇的时候，自学这些电工相关的英语跟一些术语。那我这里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这个做法，希望可以帮助到那些想步入电工行业的朋友们。那首先当然是你在做学徒的时候，平时上班所有这个听到的这个工具啊，包括电线啊、插座啊、box 啊，所有的名称你最好都记下来。我是统一的会记在一个本子上。那上班的时候可能记不了，那下班一回来就把所有今天听到的那些词全部记在本子上，那到时候就方便你复习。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积累英语词汇的方法。那第二个呢，我有个非常想推荐给大家的一个网站，那就是Home Depot 的这个网站。Home Depot 呢是在北美主要卖一些各种的工具啊、家庭的五金器材，算是个五金店吧。所以它里面有很多非常全的这些工具啊，然后它有分类，它有分plumber、electrician， 就是各种水工啊、电工啊，各种分类分好的工具，你可以专门去电工的那个分类里面去找。那我们现在就一起来到这个 Home Depot 的网站上，一起来看一下。它这个网站里面有分类的，这里看一下 electrical， 你就可以点开。它的分类非常的全，有根据品牌的、名称的，你看它这里你所有的都可以，比如到这里工具这一栏，它就非常的详细，像 test meters、electrical pliers、screwdrivers， 你比如还有这些小的什么 wire connector 啊、tape 啊，这些小东西，还是 electrical staple 啊，你都可以一个一个的点开看。像 pliers， 它有分类很全的，不同品牌的、不同作用的，你都可以一个一个看。这里面基本就覆盖了所有电工常用的一些工具。另外呢，它下面有一些教程啊，是教你怎么做的，你都可以点开看。它的教程也是非常的全，大家有空可以好好的去上面研究一下。所以这个 Home Depot 的网站呢，虽然它是一个购物类型的网站，但是我觉得它里面的教程，包括它的工具的说明，都是非常的全的。给大家点开一个，随便点开一个 meter 看一下哈。它这里有产品的 overview， 还有各种的这个细节的功能型号，都可以都给你列出来了，非常的详细。所以刚开始作为新人，对很多工具都是不熟悉的，也不知道怎么用，还有各种细节可以在什么场景下使用，去这个网站，你基本就可以看到很多详细的东西了。那第二个呢，也还是可以去网站上看的，就是那些电工的学术术语，比如什么叫 home runs 啊、jumper 啊这些词neutral， 你都可以去网上搜。我现在是随便搜了一个 electrical terms， 它这里就跳出来了，这里面还挺全的，有差不多30几个、40个这个词汇，它都有解释是什么。包括在 YouTube 上面，大家也可以搜索 electrical terms， 它有很多人做出总结了吧。第三个学习的资料的推荐呢，我就推荐大家可以去亚马逊的书店上面买一些是关于这个电工啊、wiring 啊、怎么布线的书啊。它这种辅助类的书呢，
直接是纸质的也只要30几块，你看20几块。而且它有一种选择，就是它有电子版的可以选择，就是 Kindle。电子版的话就便宜了挺多的，便宜了大概1/3的价格。我们预览一下这本书。它这书挺全的，有很多图画、图片，教你这个具体的操作，讲的挺全的。而且它里面也有很多各种各样的，这本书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工具都有介绍。你看必备的工具它都有写出来，所以大家这可以也看一下这种，如果预算不够的话，可以去亚马逊买一些这些基本的电工的书籍，可以熟悉一下这些工具，还有使用方法，还有名词，都可以进行这个学习。那还是推荐大家可以有一个本子，把这些看到的术语啊、词汇啊、不懂的话写在这个本子上。那有空的时候把这本子一遍一遍拿出来翻，这样子记得比较快，而且比较有效率。那第3个办法呢，就是我建议大家可以去这个 Home Depot 的店里面实际的去看一下，它也有分类，electrical 的这个 section。大家里面基本全部都是这些电工要用的工具，大家可以实际去看一下，拿在手上试一试，就可以更直接的这个体会它的使用方法。另外还有一个店呢，是我老板推荐我的，这个是电工非常喜欢的一个专门卖工具的一个店。那一会儿呢，我就要去看一下这个店里面的工具，所以呢，大家就跟着我一起去现场看一下。这个专门卖这个工具的店是怎么样的？现在我已经到了这个 Summit Tools， 专门卖这个商业用的这个工具啊。现在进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样的。这里好全啊！各种各样的电钻都有。里面挺大的，什么东西都有，而且电钻啊，还有 pliers 啊，那些东西都非常全啊，各种尺寸的都有。我买了一个 tool box， 不常用的放在这里，然后身上带着那个 pouch， 就比较轻松一点，不然太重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正在努力的朋友们一起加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订阅哦，拜。